今天我们将讨论的是朗格多克地区的餐酒搭配。我们的确运气非凡，独拥多种特色美食，更有红、白以及粉红葡萄酒多类酒品选择。第一个窍门，颜色搭配，红肉搭配红酒，鱼肉或白肉当然搭配白葡萄酒，这并不复杂。同时还要注意菜的特点，因为我们拥有口感强烈和清淡的红酒，比如如果是酱汁红肉、焖肉，则更适合搭配更有特点且单宁丰富的红酒。如果是一块优质的手工馅饼，拥有突出的香草和香菜风味，非常精致。若要搭配一款口感强烈的红酒，就会破坏馅饼的风味，应该搭配一款清淡口味圆润的果香味红酒。年份较短的科比埃红酒将是美妙之选，餐酒搭配相得益彰。白葡萄酒也是如此，如果选择木桶陈酿的芳香型白葡萄酒，搭配精致的菜肴，木头味则会盖过菜品。鱼的最佳搭配是优质白葡萄酒，对于奶油烙鳕鱼，更倾向于搭配果香型的酒，与鱼味相平衡，这就是味道的搭配。然后还有粉红葡萄酒，按照颜色一致的原则，粉红葡萄酒会很难搭配。有什么是粉红色的呢？然而粉红葡萄酒其实可以在很多情况下拯救你的搭配。这里靠近海边，拥有许多优质鱼类，如果采用红椒、火鱼或者风味突出的鱼类制成酱汁，比如朗格多克地区的经典鱼汤，味道会非常芳香，散发大蒜、香料和多种鱼肉的风味，白葡萄酒很难与之搭配。如果搭配红酒，毫无疑问是糟蹋了酒，也糟蹋了鱼。麦克兰，来杯粉红酒。粉红酒可以缓和突出的芳香，并为海味增添果香。我最爱的开胃餐酒搭配，奶油烙鳕鱼配粉红葡萄酒。粉红葡萄酒可以缓和鱼味，令两者相得益彰。第二个窍门，地区产品相互搭配，比如 Bouzig 的牡蛎与 Big Pool 的 Binet 的葡萄酒进行搭配。至于野猪肉和科比埃酱汁羊腿，那就搭配科比埃红酒吧。地方菜配地方酒，为什么？因为酿酒师会自然而然地酿造合适的酒品，以搭配日常的饮食。